今天我们是开始我们新的一个读经系列哈，那是这个罗马书。那罗马书呢，其实是一本非常对信徒的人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本书。比如说在我们当中有多少个弟兄姐妹已经读过，完全读过，从第一章到十六章读过罗马书的，请举手。OK， 非常好哈。那如果你是信徒多年了还没有读的话，那我真的是要鼓励你来读这一本书，是非常非常重要，因为它是在解释很多跟我们的信仰有关的事情。那如果你说我还没信主哈，你还没有信主，更加要看哈，因为里面也更解释说为什么你应该要信就对了哈。那对于我们信主的人呢来说，他会帮助我们想得更多，想得更多，那我们明白的更多这一个福音在神在我们心里面是怎样的一本书。好，那我们来先做一个祷告好不好？我们来做一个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那我们今天在这个时候能够来到主面前来敬拜你，主啊，求主你来打开我们的眼睛，打开我们的耳朵，打开我们的心，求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让我们在听的时候能够明白主你的话语。主啊，求主你来带领以下的时间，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福音是神的大能。那今天讲到这一本书的时候呢，其实往往在读每一本书在圣经里面，我们首先必须要做的就是先把作者写这本书的时候当时的背景的状况之下来明白作者的原意，这是最好去了解。那当然我们可能刚信主的时候没有具备这种条件，所以我们读圣经的时候呢，特别是刚信主的时候，我们都会以我们现代的思维，不管是从国内在美国还是在东南亚的国家，都会以我们现代的这个明白背景文化甚至语言来明白，但是很多时候却没有办法准确的去明白作者当时为什么用这样的话语写下来。当然这一个就是要花功夫了。那今天就是能够帮助弟兄姐妹就是去理解一下这个背景，当我们理解之后，你就会了解到福音不是那么自私的，福音也其实不只是为了我们个人，它是更大一个的一个普遍的，我们等一下会解释。所以讲到福音的大能，我想每个人都应该喜欢能力吧，能力应该会需要能力，我们每一个人都需要能力，我们也非常欣赏一些的能力。比如说你看电影的时候，你喜欢看的那个画面不但有冲击，而且你听它的声音爆炸声，或者是那种不同的声音，或者是你听一个音乐会那种是那个音响的声音，是不是很重要？那都是能力哦。那我们去国庆的时候，或者是一个庆祝，看这个烟火奔放的时候，那个不管是那个颜色，或者是那个色彩，或者是那个计划、那个设计，那个爆炸声，也是我们会享受在当中，是不是？能力其实在我们生命当中是蛮重要的。在19世纪的时候，这个老伯伯是谁呢？有人猜得出来吗？他买过一个很重要的，其实他就是开始了诺贝尔。我们也知道他的最大的这个发明是什么呢？炸药，对不对？他当初为什么会发明这个炸药呢？是因为其实他真的是为了要帮助人，特别是在这个煤矿或者是这种挖矿的
的工人当中，他是希望借着这一种特别的炸药的能力，能够帮助工人能够更快有效率的来能够把这个矿挖出来啊。他本来这个发明是帮助人，但是你知道这个炸药到今天进展到什么程度了？全世界的炸药如果是全部一起发出来的话，地球可能毁灭了好几次都跟它用不完啊。我们现在的炸药飞弹多到这样的一个程度，可见这个能力是有需要，但是这个能力呢，其实如果使用不当是蛮危险的，就好像中国人说“水鱼在舟，也难自舟”啊，这一个能力是很重要，但是在保罗所讲的福音的大能究竟是在讲什么能力呢？那我们就要把全部的人带回去2000年前的罗马。如果你有看电影的话，那有时候你会看到罗马的那个旗上面有四个英文字母，其实是拉丁字母，就是 SPQR 就是拉丁字的简写，就是这一个 Synoptus Populus Quae Romanus， 它的意思就是元老院和这一个罗马人民的国家，就这个是这样子。那第一个罗马帝国呢，当然是大家读历史一定会读到非常熟悉的，但是尤其是他们有名的这个 Pax Romana， Pax Romana 是什么？就是罗马的大和平，或者是罗马的大平安，就是 Roman Peace， 英文是 Roman Peace。 那这一个时间呢，罗马大和平是在什么时候呢？是在主前或是公元前31年一直到主后公元后的180年。那这一个大概约莫200年的时间呢，其实是被称为罗马大和平的时代，或是 Pax Romana。 那这个和平或是平安究竟是什么样的平安呢？难道在这200年间没有征战吗？有没有？有没有人作乱？那这个和平是指什么和平呢？这个值得深思一下啊。这个和平讲的这么夸大，就是有点夸大，是讲究竟是在讲哪一方面的和平，或者是平安。很多时候我们读，特别是读圣经，我们看到平安这个字啊，英文是翻译成 peace，中文有时候很少翻译成和平，比较多的时候是翻译成平安。好像我们一看到这个平安的时候，马上想到像到一幅画，就是关在一个房间里面，然后没有孩子的争吵，水管没有爆，然后在这边心里心静如水，那一种的平安。其实圣经所应许我们的这个平安不是这样。如果我们再把这个背景继续的讲下去的时候，这个罗马大和平是在公元前31年，当这个奥古斯都把这个安多尼和这个埃及的女王打败之后，我们看过电影《埃及艳后》了吗？把他从埃及打败了之后，从此之后整个罗马帝国只有一个统治者，就是奥古斯都。从此之后罗马的版图之内再也没有内乱，再也没有政战争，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不是对于特别的种族或是犹太人反叛啊，这个不是那一种，而是整个国家来说呢，已经不是处在战争或者是战乱的一个情况，不是。
是那种的国家性的大和平。在那一段时间呢，就有很多的事情都慢慢的就是兴旺起来了，人民的水平也慢慢的提高起来，所以那一种的大和平。那当时现在我们在考古是挖出了一些的文字形容这个奥古斯都，当时对奥古斯都的这个人的这个评语当时的人他们说什么呢？他说奥古斯都是被认为是全人类的恩人，全人类哦，他是人民的救世主 Savior， 他是当时被认为是救世主 Savior。 然后因为他通过军事力量结束了战争，同时也给世界带来了和平，他给万物带来了秩序，他被描述为神。其实他死之后却被人当神来奉，他的诞生因此被理解为是向世界带来好消息的开始。奥古斯都的诞生在那个时候被认为是福音。然后我们在读这一篇的时候，你以为这一段是在讲耶稣基督，是不是？其实不是，其实在讲奥古斯都。所以当路加跟保罗用这种的言辞形容主耶稣的时候，当时的犹太人也好，罗马人也好，他们非常清楚所表达的是什么。因为这个罗马大和平是一个当时罗马人引以为傲的一个国家，但是现在讲到天国的时候是另外一个属灵而且是永恒的这个大和平。从奥古斯都是救主，现在谁是救主呢？主耶稣基督是救世主，而他因为他所做的事情带来了和平，还有停止的战乱，还有带来了所有的秩序，不是奥古斯都，而是主耶稣基督，而他是神。还有呢，他的降生是一个好消息，弟兄姐妹。所以我们要明白，圣经所写的东西不是凭空写的，而是按照当时的背景，人民所能够了解的更恰当的指向，其实最好的这个救世主其实是主耶稣基督，是他们当时所明白的。当时以为这个罗马的这个版图，这个大和平的这个国家叫做凯撒的福音，多么大的能力啊，他有用军事能力能够战俘了这么多的国家，使他们的这些君王屈服于他的膝盖底下来敬拜他。但是今天我们所讲的这个福音的大能，不是凯撒的福音，是神的福音。保罗在第一章第一节说，基督耶稣的仆人奉召为使徒，特派传神的福音。保罗非常的清楚，他说这个是神的福音，不是凯撒的福音。如果我们当时是罗马人的话，我们非常清楚保罗在讲什么，因为这福音他们都知道本来是凯撒，现在变成是神了。而保罗是特别被委任、被委派、被分别出来去做这一个福音的使者。所以我们讲到神的福音，再继续看看保罗为什么要写这一本书。他说，因为我切切的想见你们，要把这些属灵的恩赐分给你们，使你们可以兼顾。其实很多的学者认为保罗在写这个罗马书的时候，
他还没有去过罗马城市，他没有去过。就因为他没有去过，所以在第十六章的时候，在问候的时候呢，他就提了很多的名字，因为当时罗马人不认识这些在可能在耶路撒冷或者在安提亚教会的这些弟兄姐妹，所以保罗就每一个就提出名字来介绍，一个一个介绍啊，他问你好，他问你好这样子。如果是比较熟悉的话，通常他的问候没有这么长，比如说以弗所书，他的问候很短。哦，还有其他的书信都是问候很短，为什么大家都熟了？啊，不用问候这么多哈，但是罗马书却是用一整章的篇幅来做问候，所以我们非常清楚，保罗那个时候还没有到过罗马城，但是他写这一本书呢，他说他本来是很想去见他们，能够把属灵的恩赐分给你们，那中文的翻译就没有非常的清楚，是保罗要分给他们什么属灵的恩赐呢？是教他们如何讲方言吗？是教他们如何去讲那个预言吗？教他们怎么医治吗？教他们什么吗？是什么样的属灵恩赐要分给，还要分给他们？其实中文的翻译可能没有这么清楚，英文是用 import 就是给的意思，就是有种传递的意思。什么东西是可以传递？如果我们注意看上下文的话，其实属灵的恩赐 Spiritual gift 这边所讲是神的话。保罗花了十六章的篇幅把他的教导要交给罗马的信徒，这就是保罗为什么要来就是属灵的恩赐给他们，让他们清清楚楚的明白什么是福音。保罗说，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后是希腊人。你可能问，全部是中国人呢？其实都包括在这边，因为希腊人是被当时的犹太人是说是一个外邦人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都是外邦人。他说，保罗说，我不以福音为耻。为什么他们是这样讲？因为保罗本身是罗马公民，罗马公民在当时来说应该是以罗马帝国为傲，对不对？你如果以罗马帝国为傲，你怎么会以别的小国家来骄傲呢？应该不会吧。如果你住在美国，你觉得美国是，如果你觉得美国是一个世界大国最好的一个国家，你不会再想说啊，我要觉得哪一个国家比美国更好，你不会这样子讲。而保罗在那个时候明明就是罗马帝国是最好的一个国家，最强的一个国家，但是他却说了这句话，我不以福音为耻。为什么？因为这个福音讲到神的国是远远比罗马帝国更好。虽然他为了神的国去传福音的时候被人打，被人侮辱，还坐监牢，还被诬告等等等等的这痛苦，但是保罗说，我不以这个福音为耻。为什么？因为这个福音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什么叫做神的大能？因为神不是借着武力的能力来战服他的人民，他是改变人的生命，来把人带到神的国里面。这就是福音的大能。连保罗自己本身本来是反对耶稣基督、逼迫耶稣基督的，他自己也经历过了这个福音的大能。虽然我们喜欢这种炸药的爆发性，那种刺激性可能是有，但是它不是福音的这一种能力的描述，因为爆炸之后呢就没了，对不对？而这个大能，福音大能用什么可能描述的会比较好一点？恰恰相反，我这边介绍说，
它就像一个烛光的火焰，因为它是一个能力，它需要被点燃，一旦点燃，它是长时间性的继续的燃烧，而且火焰一直不改变。它能够带人在停电的时候，光甚至月持续的继续的在点，所以它这个我觉得更能够来形容福音的大能。那我希望今天呢，能够让我们来学习三个能够使他人看见耶稣福音的元素，就是在这个蜡烛身上，我们来看看有哪三个元素是我们可以提醒我们的。第一，为了要燃烧的话，我们需要什么？氧气啊，没有氧气就燃烧不到了。那你可以想象，如果氧气把整个氧气筒放在这个蜡烛里，那个蜡烛放在氧气筒会怎么样？爆炸了，真的是爆炸了哈！但是神很奇妙，它的状态，我们大气层里面的氧气，在整个不同的空气当中是21%，不多也不少，是刚刚好。只要你点蜡烛，它不会突然间砰，微小烛，它是继续的很温柔的就点，而且它是持续的点，它也没有神没有说啊，就给你这么多了，没有，大自然取之不竭，用之不尽。为什么？因为氧气在我们今天的范围来说，我们可以看到神的恩典。神一直在供应，神一直在准备。为什么？因为福音本是神的事工，不是人的，是神的；不是保罗的，是神的。保罗只是谁？保罗只不过神的仆人而已。从罗马书第一章的时候就已经讲了，神一直在他的事工上，他一直在找。他知道人是因为罪的缘故跟神就隔离了，所以神在很早的时候就已经应许，很早就应许，透过这个先知在旧约里面应许人，说神要拯救人，神已经想了办法，应许之后神已经计划了，他计划在主耶稣还没降生的时候，他就计划说会差派一个弥赛亚来拯救世人，他的名字叫以马内利。就在2000年以前，主耶稣是按照神的计划完成了救恩，他不但降世，他在世上与人共活了30多年，后来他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也是神的预言，也是神的计划，他被埋葬，后来也按照神的应许、神的预言，他复活了，然后他升天了。他在死在十字架上的时候，他不是觉得自己无缘无故，他自己说成了。什么成了呢？救恩成了。主耶稣升天之前，他也差派了他的使徒，他的门徒来做传福音的工作，保罗就是其中一位。所以神的事工，神会预备，神会供应。我们弟兄姐妹不要以为在教会的事工没有你，教会就垮了。人才不需要你，我们都是蒙神的恩典来服侍他的。阿们。我们不要担心说我们做得好还是不好，我们愿意服侍就要靠神来服侍，因为我们最终的目的是要把这个福音传出。福音是什么？福音就是与神和好的这个事实。
与神和好的，这是神的事工，不是陈牧师的事工，也不是周牧师的事工，这是神的事工。或许在过去的一年，你在服侍神的时候遇到了一些拦阻，也或许在过去的一年，你的服侍都非常的顺畅。但是，特别是在新的一年要开始，我们要做好我们的准备。我们要知道，我们服侍的是神的施工，我们要靠的是神的大能来做。如果你觉得在服侍上遇到沮丧、遇到失望的时候呢，不要放弃神的呼召。为什么呢？因为这是神的施工。神如果能够将一个不相信的人生命改变，变成信他的人的话，那难道他没有能力再把我们在事工上给我们力量去继续服侍吗？或许你以为在过去失败沮丧，但是难道神不知道吗？神知道，但是神依然把你放在那边服侍。不要放弃神的呼召，因为真正的结果不是在你我身上，在谁的身上？神的身上，因为他一直在掌权。第二，我们要在服侍上做最好的。既然认为是被神呼召做这件事情，我们就要做的最好，不是吗？不管别人是怎么样，他比我好都没有关系，只要是叫我做上了，那我就要把最好的来给神。那可能有很多的冲突，有很多的麻烦的地方，要怎么办呢？祷告，更好的一起来祷告，然后把这个问题交托给神，让神来决定，让神来处理。如果在整个过程当中你依然是还是没有改变，还是在这边耐心的等候，为什么呢？因为这不是跟你有关系，这是神的工作。想到这个内地会的时候，这个戴德森去到中国第一个十年，他传福音，结果传了多少个人信主呢？我们现在听到戴德森的名字，觉得哇，他是一个慕道家，什么什么，一定带很多人信主。他头十年就带了半个，为什么半个呢？因为传的福音呢，没有中国人信主，只有他的管家，也不是真正信主，他的管家要服侍他，所以只好信半个。所以啊，我们真的是不要以为这个都是有关于你，这是神的工作。既然明白神的恩典，那我们就要对他人不要施恩典。总而言之，就在这个福音里面来说，我们服侍的人要明白这是神的施工，因为神的恩典就在我们四周围。只要我们在那个时候安静下来，深呼吸一下，你就会知道氧气就来了。因为神的恩典就好像氧气那样给我们力量。除了从这个氧气第一个元素我们来看，我们还需要的是能量。当我们看这个蜡烛的时候，这个蜡本身是固态的，但是你需要一些的热量把这个固态的蜡变成液态的蜡，然后还不够，还继续要把这个液态的蜡然后把它变成气态，真正燃烧的再加上这个氧气，烧的是气态，但是它需要的是这个月，它需要下功夫，它需要能力来使这个蜡从固态变成气态。而这个我认为只是在用神的话。保罗说在第五章，他说我们从他受了恩惠并使徒的职分，在万国之中叫人为他的名幸福正大。
保罗说啊，我们这些人都是被他呼召做神的使徒，为的是什么呢？把福音传给别人，让这些人能够因为他的名的缘故信了真理。但是你可以想象，如果保罗对于这个福音真理不认识的话，不清楚的话，他能够传福音吗？不太能够。如果你是一个推销员，你对你的产品都不是很熟悉的话，你卖得好吗？所以要先非常了解你所相信的是谁，你这个福音的内容是谁，是什么，你才能够来把这福音解释得清楚。这是保罗非常看重的，保罗非常看重的。他说我们要在神的话语上站稳。所以保罗在教会里面选这些领导的，特别是讲这个监督的时候，在提多书他说啊，这个监督啊，他要有这样的一个能力，他说要坚守所教导啊，所教真实的道理，又能将纯正的教训劝化人，又能把争辩的人拨打。就是说在一个传福音的人来说，你要对这个福音的认识、真理的认识要非常的清楚。但是我们今天很多的信徒，因为在网上太方便了，不但是可以听以马内利华人听信会的道，也可以听很多其他不同全世界有名的牧师讲道，每一个都拿来听，这个好听就拿来听，就变成了专业的听到专家，应该是说听到专家。我们因为已经非常的方便，我不是说不要去听别人，但是有时候这个问题是在于说我们没有选择对的人。其实有很多的教导是很危险的，可能有些人就认为说，哎呀，我们这些传统这种福音派的这个真理啊，实在是老旧了，听来听去都是这样子，没有什么变化。我活了做了这么久的基督徒，也不是这样子。想有一些能力，就好像炸药那些，突然间改变我们的人生，多好啊！所以特别找一些牧师，他能够改变我们的生命，哇，到这个生命突然间焕然一新，哇，真的是讲道都讲话的能力都不太一样了。哇，真的，人家看到你就果然，哇，你生命很大的改变啊，像发生了什么大爆炸啊！很多人以为是这样，但是保罗告诉我们要小心。在提摩太后书里面4:3-4说：“因为时候要到，人必厌烦纯正的道理，耳朵发痒，就随从自己的情欲，增添好些师傅。”君子掩耳不听真道，偏向荒谬的言语。弟兄姐妹，我们拿手来摸摸下我耳朵，最近有没有痒？痒的话，请找医生开药。可是求神怜悯我们，我们要下功夫，好好的来读，来认识什么是。没有办法，没有其他的办法，就只有浸透在神的话语中。鼓励弟兄姐妹好好的来读经，好好的来查经。我们有主日学，来参加主日学，在3月份我们会开另外一个班，叫做读经进圣班。所以弟兄姐妹，鼓励你们，如果你们在冬天这么寒冷的天气都能够来听本，挑战你9:15来参加主日学，来学习正道，好不好？在这个燃料有神的话语之后呢，认识了这个神的话语，我们就像这个蜡烛那样，把这个祭菜的这个蜡用来干嘛？燃烧，让别人看见。也不是给自己用的。火焰是给人家看的，所以我们要除了知道这，我们要宣传、宣扬福音。所以保罗说啊，
无论是希腊人、化外人、聪明人、愚拙人，我都见他们的根。保罗不只是说啊，我要知道是圣经多好，他是目的到最后，他就是要去传扬这个福音。不管你是聪明的人，还是化外人，还是怎么样，都愿意你来变成神国的子民。保罗说，我都见了他们的根，他愿意来传扬这个福音。我们也知道，保罗就是冒着生命的危险，都愿意来传这个福音。但是罗马的信徒对保罗来说，保罗非常欣赏他们。为什么呢？在第一章八节就已经讲了：第一，我靠着耶稣基督为你们众人感谢我的神，因你们的信德传遍了天下。然后你们也蛮有名的哦，为什么有名？你们信德传遍了天下。罗马人的信德传遍了天下是什么意思？如果有人说，以马内利传遍了天下，是什么东西传遍了天下？所以我们不要看太远了，看最后一章就大概知道，你们的顺服已经传于众人，所以我为你们欢喜，但我愿意你们在善上聪明，在恶上愚拙。原来他的顺服是顺服福音，不但是顺服福音，他们不但信主，他们顺服去传福音，去传福音。我们听到一个教会，他们做得好，不是因为他们怎么成长，而是他们开始传福音。我们保罗说：“我听到你们的信。”你整个听下，因为你们是愿意传福音的教会。弟兄姐妹，我们要在新年一年来做这个例子，我们要传福音，不但要言传，而且要生传。生命的改变不是只是让你自己个人感觉良好，那是必定有的，但是生命的改变，而这一个福音的结果是鼓励我们带领更多的人来加入这个天国的国度。福音就是这样子，它是要靠这个染料在神的话语上下功夫，然后把它宣扬出去。第三，除了要有氧气，要有染料，最重要的还是要有这个主心。我们以为点蜡烛是把这个烛芯烧掉，其实不是。其实这个蜡烛这个绒线，它是一个器皿，它是一个导管，它是把这个蜡从液态把它引到这个上面的火焰，让它继续的燃烧。在这个燃烧过程当中，自己也会被燃。所以真正燃烧的本来不是他自己，但是因为他是一个器皿，他自己告诉我们说，福音在这边呢，需要的是谦卑的服侍。所以罗马书里面，保罗花了十一章的篇幅在解释什么是福音，然后从十二章开始就告诉我们怎么样来活出福音。第一个经文就告诉我们说，所以弟兄们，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你们如此侍奉，乃是理所当然的。好，我说，好了，我已经讲了这么多福音的内容，现在要开始把这个福音活出来。首先，就是要劝你们将身体献上。当然保罗是说，我们每一个人现在要把福音个别的活出来，可能你的个人生活见证。但是保罗这边更加要讲的是说，不是只有你们个人，因为在中文这边没有讲到翻译出来，就是当作一个活祭，
这么多的身体一起献上，献给神的时候是一个活祭。什么意思呢？比如说今天的敬拜，神看到了不是只有送红颜的敬拜，也不是只看到那个 Paul 的敬拜，也不是看到谁的个人敬拜，他看到的是以马内利华人敬献会的敬拜，是一个的土地。而这一个当我们一起来献上这个祭的时候，就需要谦卑，真的是需要谦卑。不但如此，他说不要效法这个世界，因为世界所用的是什么的能力呢？是人的能力。他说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我们需要变化，我们个人需要变化，他说是为了让人更清楚看见福音的光。好比说我们看这个蜡烛，我们现在不太点蜡烛了，除非是停电的时候。好，我不晓得你们有没有这样子做，我自己是没有这样子，不过我觉得讲的也是蛮有道理的。如果为了保持蜡烛的火焰能够持续不改变的，就是持续的这样子很好的在燃烧的话，在点蜡烛之前我们要做一件事情，是什么？有没有人解蜡烛的烛芯啊？因为这样子的话，你在那个蜡烛点的才比较低质，比较好看，那个火的光度就不会变来变去，是不是？要修剪。上一次读圣经的时候，我们觉得说，我们基督徒要修剪是什么时候啊？葡萄树的时候有没有？新主的人要不要修剪啊？这个叶子要不要修剪啊？要，我们需要被修剪。被修剪是什么情况之下？是谦卑的时候。第二个，你会发现，如果那个烛芯用过，下一次再点的时候容不容易啊？就是比较容易点。下一次，因为它自己本身已经有一些的乱，很乱在上面，所以下一次的时候再点上去其实是更容易。所以这边呢，我要鼓励弟兄姐妹，如果你觉得在过去的服事你已经 burn out 了，感谢神，下一次神点你的时候很快就烧起来了，是不是？是看你愿不愿意。所以保罗在12-15章的时候，他一直在提醒我们要以顺服和谦卑的心来服侍主的教会，来传扬福音。因为福音的力量是带来这个和平，不是带来神的和平，不是带来凯撒的和平，这是福音的力量。我们不要以为说我们做神的施工传福音就好像是一个会一件很厉害的事情，不是按照世界的水平。主耶稣说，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不要胆怯。我将这件事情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过世界。可见呢，主耶稣讲的这个平安不是心里心境的那种平安，而是讲说在这个神的国度里面他已经预备好，你在这个世上你会有什么苦难，但是你放心，在这个神的国度、永恒的国度里面，我已经善行了。只要你相信、依靠我，这就是福音的。我们不要再看这个世人的这个力量来决定我们的成功与否。所以，神的福音是什么呢？这边我按照罗马书做了一个简短的一个介绍，通过
向从死里复活的耶稣基督宣誓效忠他，做我们的救主。他将我们从神的愤怒中拯救出来，并赐给我们新的生命，使我们能与神和好。通过顺服跟从他做我们的救我们的主，他更新了我们心思意念，并教导我们如何与他人和平相处。因为凯撒的这个福音是要让他其他国土里面的人君王能够效忠于他，所以他就变成了当时的救世主。但是我们呢，是要愿意效忠，先是效忠说我愿意相信主耶稣基督，他做我的救主。从那个时候开始，他就将我们从神的愤怒中拯救出来，并且赐给我们新的生命，让我们能够与神和好，不再与神敌对。也通过我们愿意顺服他做我们的主，改变我们的生命，来与他人和好。这就是神的能力，而只有神的能力能够改变我们。所以今天听到这个福音是神的大能，我们要知道什么呢？三个重要的元素，让我们能够让他人能够在我们身上看到耶稣的福音。第一，你需要神的恩典，不是神，不是靠自己的能力，是靠神的恩典。不要以为走投无路，神的恩典一直走在。第二，你需要神的话，不要去随便去听不同的牧师，他们讲得很好，但是如果我们没有分辨的能力，我们会听错。我们要好好的在神的话上下功夫。第三，我们要有谦卑的心。神可能会把你稍微修剪一下，没有关系，但是神要使用。神可能给你 burn out 一下，没有关系，下次点燃，马上点燃，你愿。今天你是否愿意展现出福音的大能？让我们来祷告。天父，我们实在是谢谢你。罗马书实在是一个很丰富的一本书。足足你赦免孩子没有办法讲出这么多，但是我们有这个好几个月的时间来研读罗马书。但是主啊，足足你来帮助我们，让我们看到你的福音就是你的大能。主啊，求主你来激励我们，让我们愿意谦卑的来靠着主你的力量，靠着主你的话语，来为这个福音而燃烧。祷告奉耶稣的名求，阿门。